主厨特餐。主厨特餐，我是庆玲。今天到星期四，我们主厨特餐跟小七车观点合作的单元时间了。在我们现场是小七车观点的小七曾彦豪。Hello， 小七。Hello， 大家好。是我今天跟小七聊一个手排车，你知道吗？在古老很久很久以前，就是我当年考驾照的时候，我们考的是手排车。你那个时候也是吗？我那时候当然，不过这样我们就透露我们的年纪了。哎，你知道手排车那时候，我们一定要告诉大家有多么的难考哦，因为它其实除了刹车、油门之外，还有个离合器。对。现在开车基本上，如果自排车的话，只有右脚比较忙，左脚其实可以翘起来没事。最好是不要翘起来。以前不是这样子的，以前左脚是要踩离合器的。哎，离合器的功能是？离合器的功能就是把引擎的动力切开，切开之后才能进行换挡嘛。因为手排变速箱是齿轮对齿轮，所以它一定要把引擎的动力切开之后才能顺利进行换挡。是，所以以前每换一个档啊，做一个动作之前，左脚踩下离合器换一下，离合器放掉。对，这个是标准动作。我记得那时候考驾照的时候，考手排车，我最怕的就是上坡起步。上坡起步那一关呢，还有一个要叫你停在斜坡中间半山腰，要先停住，要拉手刹车，然后接下来放掉手刹车，然后看你切换这个离合器。有的时候呢就往下撸了，有时候就熄火了，是，这时候就过不了了。对对，那关而且那会扣分，好，我记得好像扣蛮多的。对，应该那一关如果没有过的话，基本上不太容易过了。是哦，所以以前早期的时候开手排车的时候，我记得我爸爸那个时候开手排车，尤其是在一个桥梁啊，这个起步的时候就很担心。如果爸爸这个离合器换不好的话，全车就会尖叫。对啊，对啊。但手排车后来是怎么慢慢过渡到自排车了？手排车其实现在人是越来越懒了，所以现在连踩离合器换挡都不想要了，所以现在自排车大概以台湾市场来讲，应该市占率接近95%以上了。除了少数的商用车还是手排之外，几乎全部都自排了。你要买手排车很难的，很困难。对，手排车跟自排车，我们如果硬要比较他们的优缺点的话，小七会怎么比较？我觉得手排车，但它的构造比较简单，而且它的动力传输是比较直接的，所以开起来比较有感觉。有感觉什么意思？就开起来比较有驾驭感啊，比较你是人真的在控制这车的感觉。那因为它动力传输也比较直接啦，其实它应该来讲是比较省油，比较毛病少的。好，但现在不一定，因为现在自排的科技进步也非常的快，所以现在有很多的自排车其实也比手排车快，甚至比手排车省油。好，所以这已经不可一概而论了，所以这也是证明说时代在进步了。所以以前常有很多人有手排的坚持嘛，因为手排车觉得很有驾驶乐趣啊，我开手排车就好像我才是真男人，或我才真懂车。但其实现在科技的进步真的不一定。是有一种叫做手自排，有手自排车这个意思吗？手自排的话其实是基本上它是自排变速箱，哼，但是因为我们以前开自排都是希望说减少换挡，就不要换挡，来偷懒嘛，但是你知道吗，时间过久的时候，大家又想要抓回换挡的主控权。又觉得那个自排车有点像开电动车一样，对，不过瘾。对，所以他们就会在方向盘或者是排挡杆上做一个加减档，手动换挡的一个机构，让大家可以再稍微获取一点自排车的驾驶乐趣。所以那叫手自排。但还有另外一种叫自手排啊，手自排不是自手排，那是不一样的。那自手排又什么呢？自手排其实就是自动变速的手排变速箱，这是绕口令，这听起来有点复杂。是，但是它原理很简单，它就是基本上是一个手排结构的变速箱，但是加上电脑和液压或者是电动去控制它的换挡。你就可以想象你开手排车，但是有一只手在帮你踩离合器和换挡，所以它变成了自排车。是，但我其实是在开手排车。对，但你其实开的是手排车。是，像因为我现在我们都是开自排车，我们自排车其实除一般的 N 档 D 档之外，它旁边还有一个可以往旁边一拨，那么加一加一加一减一减一减一，
这个叫做手自排车吗？那个就是手自排或自手排、哦、都大概是这样的设计。是，好，我记得我买第一部车的时候、嗯、那个时候是自排车，但其实它是属于那种、嗯、国内大部分的车子是手排车，但是慢慢在过渡到自排车的时候、嗯、那时候去看车就会想说，哎，那我要买一部自排车，但是其实考驾照的时候是手排、嗯、就后来我妈妈其实很担心哦，因为她说她有些同事女同事啊，说那个因为左脚跟右脚啊同时一个踩油门一个踩刹车啊就爆冲出去啊所以她那时候对于自排车会有一种这样子的担忧哦、嗯、我还是坚持买了自排车，后来证实说果然可以省很多的事是，但我听说欧洲人他们好像蛮喜欢手排车的，是吗？对，欧洲人很喜欢手排车，就像庆姐你之前买你第一台车嘛，哦，欧洲车嘛、嗯、其实那车大部分都手排的，对，只是因为台湾市场需求比较需求自排的，所以大部分台湾卖的都是自排的。好、哦，那我记得那时候也有卖手排，但是应该买的人不多啦，对、哦、但是在欧洲，欧洲车尤其特别是入门的小车到现在为止大部分都还是手排的、啊、是哦，嗯，为什么？因为比较经济实用啊，售价也比较稍微低一点啊，那后续的保养啊什么也比较便宜，所以欧洲人其实比较务实，所以他们用的还是手排车。手排车比较省油，嗯，理论上来讲加速度的感觉比较直接，比较直接、嗯哦、是，只要切换档就全部都掌握在你的这个脚下跟你的方向盘中了。最近有些这个网友他们在网络上面就会聊说，哎呀，这车子如果有出手牌的话我就要买哦、嗯嗯、是不是你最近常听到这样的一个说法？其实这说法已经很久了、哦、大家都很希望说车商要来引进手牌车、因为总是有很多车迷嘛、哦、都觉得说开手牌车比较有人车一体的感觉，那大家都很希望说可以买到手牌车。买得到吗？其实现在还是可以啦，只是车种越来越少了、哦、那引进手牌车大部分都是一些小的品牌，小品牌、嗯、才会引进手牌车、嗯、是哦。比如说哪一些车厂有手牌车？像我今天过来之前我其实正好在试车、欸、我试了一台叫马辛爪。马辛爪哦，对，来自印度的品牌，印度车哦、嗯、印度神车哦，太酷了吧。对，他刚好引进了一台小的 SUV 非常小，那车才3.7米而已、嗯哦、那个车做的是 SUV 的造型，就休旅车的造型，但是它是手牌的，但它很便宜，它只要50几万你就可以买一部 SUV 哦。然后但比较小、哦、那1200cc 而已，但是呢你要用这么低的代价买到 SUV 实现这个休旅车的梦想，你必须要会开手牌、啊哦、它还没自牌等一下这个印度车你说它只有手牌没有自牌、啊、哦，是，那是要引进台湾哦？对，它引进台湾再卖啊。那其实它应该没有什么宣传、哦、但是我据说我听他们业者说还默默卖，好像还卖的还不错，还是有人在买哦。是哦，在国内买印度车，哎，蛮有趣的哈、哦，好有趣哦、嗯！而且这个名字我其实还不太念得出来，你再念一次，叫做马辛爪。马辛爪什么意思哈、啊？马辛爪考倒你了，我也不知道什么意思，可能是印度文里面有什么特别的意思吧。是，你说它只有手牌车，在国内买得到印度车哦？对啊，台湾其实汽车市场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多元。很多元，什么车都有，但是另外一面又不算多元、哦、因为大部分人买的车其实都一样、嗯哼哦、都是那几个固定的品牌嘛。是，那所以如果要买这个印度车，这个马辛爪去那种进口车商买哦？它其实全台湾还蛮多经销商的、哦、上网查一下大概就知道了、哦、好，我真的是太孤陋寡闻了印度车、哦、还有哪些车子有手牌车啊？比如说普救啊，普救有引进一些标志、哦嗯、有引进一些入门的手牌车、欸、可以想象标志跟他们的形象，感觉像开标志的朋友、嗯、比较在意那种速度感、啊、是操控性的感觉。其他引进手牌车有两种、哦、一种是追求驾驶乐趣的，比如说像 GTI 的车型，好，这个是手牌当然就很适合、哦、那另外一种是入门的车型，比如说 它的208啦，或者是3008这种休旅车，它甚至连休旅车它都提供手牌的选项、哦、是、哦、但那种手牌跟我们热血的手牌就不一样。怎么叫热血手牌？那个就是纯粹经济取向的手牌、嗯、入门车啦。是、嗯、手牌车比较便宜，手牌车理论上来讲应该会比较便宜，但是现在也不一定、嗯哦、因为它的
产量越来越少、哦、那自排车产量越来越高，所以自排车有时候成本不见得比手排车贵了。嗯，是。那你那些网络上面、嗯、那么多论坛上面大家都说、嗯、哎呀出一个手排车我就买了，那些朋友赶快大家买一买市场就撑起来了这个往往都是万人响应一人到场大家在网络上讨论的时候都很热烈，但真的车子引进进来要买的时候大家就有不同的考虑了、哦、当然买车也不是自己一个人的事嘛、哦、通常会问问家里啊，或者是要不然也问问女朋友啊，但女朋友通常也会考虑一下，女朋友就坐车的啊但他有时候如果突然要开的话，我帮你移车啊，对不对？对啊，所以真正选择手牌车的人还是少了。是，那我应该就合格，因为我当初是考手牌的、嗯、你现在还记得吗？不记得、欸、离合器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踩了是、欸、但是你说像这个手牌，如果说现在考照大部分都是考次牌，对不对、嗯、我可以说我要考手牌吗？有那个驾训班在教手牌的。其实台北的驾训班现在好像都是自排车、欸、对、哦、那如果要加手牌，我还听说有些驾训班要加价、哦、可能意思意思啊，找不到那个会手牌车教练了。不是，教练当然都会开、哦嗯、但是手牌教练车越来越少了，因为也买不到啊、哦、那如果要买的话都是一些比较高价或者商用车，那也不太适合做教练车、嗯、所以现在考手牌驾照的确实越来越少。是，那怎么办？又考不到驾照，那我怎么去买手牌车？哦嗯，应该在车厂他们要提供那个手牌驾照的考照服务才可以、啊、还是有啦，多跑几家驾训班或者是多花一点钱还是能考手。就有些朋友说、欸、手牌车可能比较有驾驭感、嗯、我记得有一次我坐计程车，那个司机我大概是走新店然后往台北市区走水快、嗯、快速道路上面，因为我坐在后座，我一路上就看着司机开车一直频频的这个加速变换档次。后来我就看一下，我就跟那司机聊天，我说司机你开的是手牌车吗？他说不是，是自牌车、嗯、可是他很自豪的就是他把自牌车开的跟手牌车一样，平常二十分钟可以到的路程、嗯、他大概十五分钟就到了、嗯、他是怎么做到的？其实自牌车它还是有档位啊、嗯哦、那我们善用档位还是可以发挥引擎的性能啊、哦嗯。特别是刚刚我们聊到现在很多自牌车都有手自牌的设定、哦、所以它还是有手牌模式，那如果需要动力的话，你降个档、哦、提高引擎的转速、嗯、或者是说下坡的时候用引擎刹车、哦、这个其实都会更能发挥引擎的性能了。是，所以他其实很得意哦，就是我也可以把自排车开的跟手排车一样下下轿、嗯、我听你刚形容我还以为现在还有计程车司机开手排车，真的很难得一见。太累了。对啊，太累了、嗯、是、嗯、我如果把自排车做很多的这个手排模式的运用的话、嗯、会容易伤他的电脑吗？车用电脑、哦、不会，当然不会。这个、嗯、我想车子的设计、哦、原始就考虑到这一些使用的用途啦，所以 除非真的在极限的状况长时间的驾驶，否则应该是不会伤车的。好， 我什么时候会在我的自排车用到手排模式？应该就是下山的时候。嗯，开计程车的时候没有开玩笑，降档的时候有时候对，下山的时候很建议使用，就保持在低速档、嗯、让引擎发挥一下刹车，这样我们的刹车就不用一直踩、哦、比较不会过热或热衰竭。是，好，也是能够、让你的刹车比较不会过热、哦、比较安全性的重要、嗯、这就是我们的引擎刹车可以用降档的方式来处理。好，我们今天大概聊了一下手排车，原来现在还是有些有手排车的，但是其实大家可能、说归说啦，真的要买的时候还是会觉得说方便性为主啦。对、啊、是，好，那真的对于手排车有热爱的朋友呢，有些车款也可以去参考看看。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内容待会上传到中广新闻网的 YouTube 频道上面，我们在中广新闻网的 YouTube 频道有一个清单叫主厨特餐、嗯、哪里也看得到我们今天的影音档呢？好，在我们 YouTube 的小汽车观点的频道，我们有主厨特餐的选单可以选哦。对，好，就是进这个小汽车观点的 YouTube 频道，它上面有首页啊、影片啊、播放清单、嗯、播放清单点进去，当然有我们主厨特餐的清单，还有很多清单，对不对？嗯，还有一些试车啊和车子新闻的一些清单。哦，对，好，点到这清单里面可能就有您关心的车子的一些试车影片、嗯、帮我们小汽车观点冲冲人气。是，谢谢好， 好，非常谢谢小汽车观点小汽尊严。好，谢谢，拜拜。谢谢大家，拜拜。